很多朋友只懂得开车，但是关于咱们车上的一些保养知识，却是7窍通了6窍，一窍不通。特别是现在夏天到了，咱们的车辆经常停放在室外，车上的一些橡胶件因为太阳的暴晒，很容易就会发生老化。就比如说车窗下边的这些胶条，以及天窗周围这一圈用来防水防尘的密封圈，这些都是橡胶制品。经过太阳暴晒以后呢，很容易就会老化变硬。特别是咱们的这个天窗和车窗，因为经常会有一些泥沙和灰尘落在这个缝隙里面，所以一旦老化受损以后，咱们在开关车窗的时候呢，就会发出咯吱咯吱的响声，甚至还会出现卡顿的情况。很多朋友在这个时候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开去修理厂呢又得花费几百块。其实我们只需要准备一瓶这样的车窗润滑剂，大家看一下，它可以防止咱们的胶条因为高温导致粘连以及龟裂老化的情况，能够保护咱们车窗上的塑料件。使用的方法非常简单，只要对准咱们需要润滑的位置，像这样喷上去就好了。天窗呢也是一样，把周围的这些密封圈咱们都喷一遍，然后呢再来打开天窗，把里面的这些滑轨也都喷一遍。这样我们开关车窗的时候呢，就非常的顺溜了，不会出现卡顿，也不会有异响。除了天窗，咱们车上的门锁或者是车门上的铰链，包括咱们后视镜在折叠的时候会出现卡顿，咱们也可以用它来润滑。所以这个车窗润滑剂真的非常实用，有需要的朋友们可以点击视频左下角的链接去看一看。